来了，感受一下。好吃，这都一定得尝尝。成凉面。大家都知道余生鸟有名啊，然后其实余生还有个好东西，乡村凉面条。看我吃的好了，看吧，余生凉面条，我走到这个门上给他拍一个。这是余生凉面条，看吧，正宗的余生凉面，饭馆摄像头。这我这乡村凉面，乡村凉面啊，给他拍一个，看看这个面条咋样。杨记凉面条又还是老杨家开的嘞，感受一下里边的气氛。还有大猪腿，这是靠凉面条发家是吧？为啥？哪有？你有啥看见的？我拍面条，看哪边？说鸡还有猪腿，这凉面条我们干了不上。跟咱妈妈吃的好的几个，带着小宝宝的，都。就是我能看看哈，余生凉面条味道咋样？先给你尝尝。那得沉啊，拉都拉不动，是不是这么厚？这是猪腿羊蹄啊。我给你拿过来，你知道吗？这老虎白腿儿。这个拍出来看都有食欲。俺老表早点了个猪蹄对不能？我先给他拿味儿。再看饿了，看这个视频。这个是个凉菜，豆角，土豆。他这个菜一上席上镜了，还一上镜是有食欲的。蒜泥鸡蛋。南方人不好吃蒜，南方人别看这是茄子，土豆。肥而不腻。凉面条上来了，杨老表。这个凉面条为什么得长醋？我专门让他给你看看他这个凉面条的这个色香味啊。来，先看一下这个面条上来的成色。你看，我还没吃呢，老表别干嘛了？来，老表感受一下。好吃，这都一定得尝尝。我先给你拿味儿啊。它这个应该是芝麻酱磨的比较细。这几个干不热啊，天热了才好吃的。好了，简简单单吃顿饭，花了咱妈妈180块钱，上那边买飞了。今天视频给大家跟到这儿啊，今天拍了一个算是探店视频。喜欢小鹦鹉的鹦鹉爱好者，花鸟市场的这个老主客们，比如说来到沙丘，来到余生，回头这个乡村凉面安排上，拜拜。